燕州定数蔡三官，用家西台报公山，总部祭奠罗夫帅披困了吧，为父一番本帅用燕州还送是各钱为神，定数才三官一台自引总部曾经祭奠罗夫帅，随地就战炮用一上，杨通了番寒虫就我已倾作爱民命令且以回朝办兵，咱们就战大探寒虫下落未曾回报龙山军死后了啊！进安定派匪多回阳把令搞，韩金元帅，我就高令，主令，恰元帅，燕梯太权可贺，太权身体安康，燕梯明日回朝办兵，并有几多太将之言，天伯父，南吴兵中都无反乱，反乱家祖坟的位中，我们都用派服，用派服。一用上退下，燕梯传用派风进见，命燕帅令派风进见，为你罢了，哦，王松军落家元帅，用钱敬礼。遵命。太保老元帅敬礼。罢了。道歉元帅。啊、用太风，你是师父耐风的妹兄啊。嗯，我看你不会老啊，你又会记彩谈哈。用反攻啊。年岁你忘记你，今年你不一道见伯父，老太全相爱，亲爱丢了一杯茶分你礼。俺托高，你忘记你。原来尊师风太拳的梦想啊，当时爱就给师风太拳的梦想要太棒啊，并不猜天伯父师风太拳来猜三观做梦啊，现在你看就会给你呀你呀你用完了你让你家最近犯的心里天伯父们太平民意就爱带到三观，你年岁和你父母诶你爱我给你妈的呀诶也很不帅啊，很不帅你躺在哪不帅
我一个。我爱莫讲你，你啥个爱呀？你讲爱好爱呀？太平美女将爱带到三关，一路直上，两地马黑，回头看见，爱飘飘的我将你打。意思我来寻呼你来。不在，也无那该。此番来到三关，你老被寒虫告状。你有何不良？你爱母爱的不良啊，不在堂了。水滴不流，但滴狗，但滴狗。兄弟的自信，你是何脱离啊？昂你之言，干事不服，爱不服，服就是言，言你心服克服，来风出来，来来来来，你呀，哪个事情？红绸的九三呀，
用钱老子便利。小弟。海风老三爷见礼。但去后来。我家三爷。老道是用牌的用牌房，原来是会跳出几招向的小外向啊！呀，爱的前伯父唐太玄讲，三观之上有一位金三爷，上帝老祖君也重要，今日一见嘛。用牌？唔像的祖君也。哎。你家三爷从哪一路升仙？升仙呐！饭店不抢升仙，你抢给买房摊给房摊贴。是没用，也敢刺伤你家三爷，滚蛋！安乐，眼睛呀，嗯，海风被太君查来的，盐水怪罪好来，以后死罪不起。好机会，可以的起，再来。哎呀，太保，你家三爷老你供销的，你莫叫。莫叫嘞。爱偏偏爱机。爱听你莫叫。莫叫就莫叫。哎哎呀，跟俺牌坊爱来问你，你不猜天伯父来到三关，为了何事啊？三爷，你问俺呀？嗯，俺为老的很从，太真给来。就凭你上了三关之上，你是西面的太君，个个唔系很从的对手，你送马莫该天头太，下马莫该七头狗。来劝你干脚回转天伯父，做人的虎头滚吧！爱到三爷，一托黑，你不可冒相，海水不可得了。眼前无眼水叫你，哪有眼水叫你？出地入去，爱天气的寒窗停宿，对战。这三观之上，你讲的是哪一名的太君？就是我爱你嘛！你没胆量！哪有胆量？没胆量！有胆量！没胆量！有胆量！你没胆量！好嘞好嘞，海风，你休息吧。打西施太官插牌就赢，文中将太小一筹，你看你好啊，好啊！你那必输嘞，这罢了，为替那输，严罚八十太官插牌就赢，文中将太小一筹，你看你好。阿来，现在你还用兵，将你大树手为牛角手，以一国之间。以我之间乃本领一个便宜，有嘛个好便宜啊？你那必输，就老子难挑陪你。你哥一言既出，驷马难追。呸！你两位大哥，为向的做保管如何啊？嘿嘿，你这保管做得咯？所以你做保管，好啊！海风哪里？
中兵，哪比得赢？我爱胆哥。你呀。